看见不？开始了。我远着点，你受不了。这等于这俩是一分。我干嘛了？上班。来走。咱我手机，我手机，我手机啥时候还能家里客户看这个。公会啥？看这种视频。你看我这钻石，这个钻石是在这分的，那边的钻石。他这一粒啊，他把它揪断，这个螺丝太细了，把一共才8个的，这还是高强度的。都是成成哪几个的看？咱是高强度，要普通的就不大里头断。这个螺丝多，马上就揪下去了。啥？我吹开了。这块有的嘞。等于像咱这上面的这个带的这个铁横，就是咱那个螺丝那帽，那螺丝帽掉里边开始研碎了。你这都成。这个里头没油，缺油啊！这个没油啊。像那干油泵打多长时间油啊？干油泵那个时间这里是打几分钟停几分钟。缺油。以前是2分钟吧？不，没有停6分钟。下一下。都那样，6分钟。啊，停6分钟共30秒，停6分钟共30秒，最少这么平摊工。这样的话，就把停的时间限制短，停2分钟。2分钟。停几分钟？一下停几分钟？6分钟共30秒，打反应也停1分钟。缺油。这个呢，油度检查检查，是不是油不堵？咱不堵。刮的话也说说。那盘是从咱那电机表出来是堵不堵？后来奔前走到咱那机器带的油口带劲儿地方也出油，再奔里边咱治理机里边那几根小短管，从这口出油，还带把管拧上，是这个出油，一直到听到它拧它这上面的油管都是了。它除了油才就怕它这。快接！你看，油什么油啊？你看，打电话，你看一点油都没有了。他们拿那个就给他你儿子会说就给他配个视频，微信啊，是微信把他那黄油给传过来，照完看这个。他今天没时间。有好多的。那20周。他那就是叫，哎，对，我给大庆打一电话，问问他这咱这。哎，你给那个打电话不就买黄油的打不了吗？你有他电话？有。你打电话电话来。哎，拿回来。哎呦，这也没油啊，就是没油煮成那个提烂了。周成把它涨了，煮成灰了，哎，给它起起来成灰了。再把那个都是没油，咱那油路，油路是没有。把油路的叶子先回去在叶子检查的，把那个从钢油泵，那这长管子出来一直都机子上，然后到机子上再一直检查到进。咱是昨天、大前天的下午我们装的时候，我还都试了，俺那从那边试，就是从那油管，咱从那钢泵里面那个进，这上面那螺丝那个油管。
那边工作的时候看都有吧？这个螺丝不紧死，这头看手动油泵，手动你看往那手动转。这边有啊，